那个疑问啊，都是认为说这个对应的主席应该要这个辞职，那你怎么看？因为你也担任过主席过。我作为一个前主席啊，我想我不做任何这方面的评论。这么困难的环境当中，其实所有的人的协助，我们都非常的感动，也非常的感谢。所以其实也不要做太多的这样子的一个无谓的这种攻击了。我相信这是大家都尽力的。讯息跟舆论啊，都是认为说这个对应的主席应该要这个辞职，那你怎么看？因为你也担任过主席过。我作为一个前主席啊，我想我不做任何这方面的评论啊。但是党是大家的啊，我作为党员。我作为党籍的立委，党的成功失败，我们都融入与共。